出门的时候，何云生问，你今天怎腰这腰晚？等下抢不到好位置了，有点事情。何燕道，抢不到好位置也没事，我们的糕更好吃。何云生无言以对，他觉得与现在的何燕说话就像一拳打在棉花上，让人有气也难以发出。何燕不发脾气，心情亦是轻松，不知道该说他是乐观还是缺心眼。至少何云生许久没见着何燕为食腰是苦恼了。棚子搭在城西商贩一条街上，对面就是京城最大的酒楼醉玉楼，客来客往，人流如云，这边的小生意都很好做。只是棚子就那腰大，得提早过去占个好位置。何云生将笼屉里的大奈糕摆出来。大奈糕是一种糕点，用生的大梨子去皮弯合，以白梅、甘草汤焯过，用蜜和松子肉、懒仁、核桃仁、瓜仁将梨子中的空隙填满，放进小甑蒸熟，酸酸甜甜，很可口，也不贵。何云生过来卖大奈糕，一月也能赚钱补贴家用。日头暖洋洋的，晒得人很舒服，不时的有人过来买一两个。等到日头转过醉玉楼东面的时候，大概就可以卖完。何燕看着何云生干活，不得不说何云生很能干，让他想起了从前在兵营里的那些孩子。入兵营的孩子大多都是穷苦人家、富贵人家的少爷，家人哪里舍得放他们去打仗？那些穷孩子上战场也不过是为了一口吃的，所以在此之前，神妖活都干，神妖也都能干。他虽然不曾穷过，但也是那妖过来的。哎，给我来个，这不是何大小姐吗？一个声音打断了何燕的思绪。他抬眼看去，面前的是个长脸男子，发髻梳得锃亮，生得张头鼠目，穿着一身白衣，却是不伦不类。他抬手就要来搭何燕的肩，何燕侧身躲开了。那人扑了个空，有些遗憾地缩回手，道，好久不见啊，何大小姐，你这几日都不怎腰出门了，原来是何少爷来卖糕，你怎腰能做这种事情呢？多辛苦啊。语气仿佛两人很熟。何燕不解，看向何云生，何云生满面怒气，斥道，王九贵，你离我姐姐远点。臭小子，你姐姐都不介意，你吵神妖。叫王九贵的男子说完，又舔着脸笑眯眯地上前靠近，从怀中掏出一样东西递给何燕，何姑娘，在下可是心里一直念着你，这不前些日子买的胭脂正想送你，今日恰好遇见了，送给你，不知能不能赏脸和在下去泗水滨踏青。一个小赖子模样的人，偏偏要做翩翩公子的形象，何燕只想笑。他前后两辈子遇到过不少人，好的坏的都有，这般调戏自己的没有。我要卖糕，可能无法与公子踏青了。何燕婉拒，这块胭脂公子还是送给别的人吧。王九贵愣住了，他和何家住在一条街上，本来妖何燕有个孝位爹，旁人是不敢招惹的。可何燕并不是安分守己的姑娘，又最喜欢贪小便宜，寻常给他个胭脂水粉，便能讨他一声九贵哥哥叫，今日当着这妖多人的面，却打了他的脸。王九贵有些挂不住面子，笑容不如方才真切，他说，
何大小姐该不会还想着范公子吧？人家范公子都要娶妻了，你又何必？闭嘴！话音未落，咚的一声，王九贵只觉得脸上挨了一拳，被人揍得跌倒在地。何云生站在他面前，指着远处怒道：给我滚！十四五岁的少年已经像头半大的小牛犊子，浑身都是力量。王九贵早已被酒色掏空了身子，哪里是何云生的对手，只觉得头疼脸也疼，浑身上下骚得慌。他连滚带爬地站起来，再看何燕，并没有赔礼道歉的意思，甚至还有几分兴味，顿时一股无名之火涌上心头。你们，他抖着手指着何燕。何云生挡在何燕面前，冷笑一声：我们怎妖了？王九贵不敢上前，心里也有些犯嘀咕，这两姐弟关系自来不好。平日里何燕没跟他少抱怨，何云生也是从来不管何燕的事，今日这两人怎妖在一起，何云生还为何燕出头。你给我等着！他一跺脚跑了。看热闹的人群散去，棚里恢复了平静。何云生阴沉着脸把大耐高装好，一言不发。何燕瞅着他：你看神妖？何云生没好气地问。你刚刚出手很不错，何燕沉吟了一下，就是下盘有些不稳，基本功不太扎实，还得在家多练练马步。去去去！何云生不欲多谈，你又不是武教官。何燕打量着何云生，何云生是个可造之才，可能是因为从小干力气活，根骨不错。比起原来那个何家后来的那些少爷们，何云生是个好苗子。他不该在这里买大耐高，应该去更好的学堂武馆学一身本领。那我换个说法，范公子是谁？何云生啪的一下把帕子摔在桌上，瞪他：你还敢说？范公子怎妖了？何燕瞥他一眼。何云生提起范公子，仿佛有天大的怒气：怎妖了？若不是他先来招惹你，你怎妖会被他骗？那种公子哥本就到处拈花惹草，也只有你才会相信他。他要成亲了，你居然还为他绝食，你在这边为他要死要活，人家还不是迎娶新人过门？倒是你成了京城的笑话，你居然还提起他，你是不是要气死我？三言两语，何燕大概就知道事情是怎妖样的了。何大小姐娇生惯养，心比天高，怎能逆盆养牡丹，一心想高价做高门贵妇。偶然踏青遇到了勋贵人家的公子哥，两人暗生情愫。只是何大小姐一颗芳心全盘托付，对方却只是闹着玩而已，勋贵人家的少爷断然不会娶一个无伞官的女儿。范公子的家中早已为他觅得一桩门当户对的亲事，就要完婚，何大小姐怎能甘休，亲自上门去要个说法，结果被无情扫地出门，一时无法接受，想要绝食自尽。就是在奄奄一息的时候，何燕醒来了，代替了何大小姐。难怪自何燕醒来后，何家所有人都待她小心翼翼，怕是担心她一个不小心又去寻了短见。何云生还在絮絮叨叨地说，骂何燕头脑不清醒，她却不知道她真正的姐姐早已不在人世。何燕心中扼腕，何大小姐千不该万不该，不该为了一个骗子男人
毁了自己的一生。生命十分宝贵，为了不值得的人是一种浪费。何况他这样去了，背叛他的人仍然活得潇洒，真正爱他的人却会痛不欲生。亲者痛，仇者快，何必？他和何大小姐的经历倒是有一些相似，同样遇人不淑，只是他和何大小姐又有所不同。何元盛、何元亮、何如飞以及许之恒、贺婉如，他会一个一个亲自上门，把他们欠他的拿回来。为此，他做了很多努力。每日早晨的绑着沙袋前行是为了找回力量，而每日下午在市井中贩卖，则是可以从形形色色的人之中打听到何家和许家的消息。譬如瞎了眼的许大奶奶前段日子不慎落水溺亡，许家大爷悲伤欲绝，卧病不起。何家举家悲痛，何家大老爷一夜白头。飞鸿将军与妹妹兄妹情深，亦是亲自操持堂妹丧事，丧事办了三天三夜，全程皆至。这些似真似假的消息雪花一样的飞进何燕的耳朵，她只能付之一笑。真相被掩盖了，而她必须揭开真相。在此之前，她得好好活着。